很多做外贸的人可能都有过这样的经历：客户一封询盘发过来，要求你报500件、1000件、3000件3个数量，还要求同时提供 EXW、FOB、CIF 3个贸易术语的价格。你一边查成本，一边算利润，一边换汇率，还要估算包装、体积、运费和收款手续费。等报价表做完，浏览器里面已经打开了一堆页面，来回切换半天，最后自己都不知道哪个数据是最新的。很多新人刚开始做外贸，以为真正难的是找到客户，其实做起来以后会发现，很多时间都消耗在这些重复性的计算、查询和整理工作上。如果这些基础工作没有做好，不仅效率低，而且非常容易因为一个小错误影响报价，甚至直接吃掉利润。大家好，我是淘七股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这期主要讲的是外贸人日常工作中非常实用的30个小工具，从客户询盘、报价核算到物流测算、单证制作和订单收款，帮你把外贸流程中的这些重复工作一次整理清楚。如果你喜欢我的节目，麻烦点个赞、订阅和分享。你的支持也是我持续分享跨境实战内容的动力。下面我们正式开始今天的内容。最近我整理了一个外贸工具网站，叫七股跨境工具站。目前里面整合了30个外贸人高频使用的小工具。它不是那种需要学习半天、功能特别复杂的外贸管理系统，更像一个随时打开就能使用的线上工作台。从客户第一次询盘到后面的报价、物流、PI 制作、收款核算，很多平时需要自己查资料、打开多个网页计算的事情，都可以直接在一个地方完成。我们先来看客户刚联系你的时候，也就是询盘响应阶段。很多人收到询盘以后，第一反应就是赶紧报价，但实际上报价之前还有很多基础工作需要做好。比如客户现在是什么时间，对方国家有没有节假日，邮件标题有没有问题，回复内容是不是够专业。这些细节看起来很小，但长期做外贸会发现，很多订单就是输在这些沟通细节上。比如全球国家时差查询，这个工具非常简单，但实际使用频率很高。你给美国客户发开发信，或者准备跟欧洲客户约视频会议，如果没有确认当地时间，很容易出现一个情况：你觉得自己回复很及时，但客户收到邮件的时候可能是凌晨。等客户第二天上班，邮箱里面已经有几十封新邮件，你的信息很可能就被淹没了。还有国家节日查询，客户几天没有回复，不一定代表没有兴趣，有可能刚好碰上当地假期。不了解客户市场节奏，连续催几次，反而容易让客户感觉你不够专业。邮件相关工具也是一样，比如邮件标题检查、正文检查、邮件模板库。它不能替代你的销售能力，也不能保证客户一定回复，但是可以帮助新人快速建立一个比较规范的商务邮件框架，减少一些低级错误。特别是刚开始做外贸的人，经常面对一个空白邮件不知道怎么写，这类工具可以帮你节省很多时间。接下来就是报价阶段，这个阶段其实是外贸里面最容易出问题的环节。很多人报价的时候只关注产品成本，然后加一个利润率。但真正的报价远远没有这么简单，除了产品成本，还包括包装费、国内运输、报关港杂、国际运费、保险、平台费用、收款手续费，还有汇率变化。任何一个环节漏掉，都可能影响最终利润。所以报价核算工具是外贸工作里面使用频率非常高的一类，比如跨境利润计算器，可以快速判断一个订单到底值不值得接。输入销售价格、产品成本、物流费用以及其他成本，就可以看到大概利润和利润率。对于很多小订单来说，这一步尤其重要，因为订单金额不大的时候，很多隐藏成本会被忽略。
还有 FOB、CIF、EXW 报价计算器。很多新人刚接触贸易术语的时候，容易混淆不同价格里面到底包含什么。EXW 主要是工厂交货 ，FOB 需要考虑出口和到港相关费用，而 CIF 还要包含国际运输和保险。把这些成本拆开计算，报价的时候会更加清晰。另外还有 MOQ 和阶梯报价工具。很多客户询价的时候会直接问你1000件多少钱，3000件多少钱。很多业务员习惯按照数量增加，简单降低单价，但实际情况不是这么简单。数量变化以后，包装方式、托盘需求、运输成本都会变化。我认识一个做机械配件的小团队，就遇到过类似问题。客户要求1000件和3000件的 FOB、CIF 报价，业务员直接按照比例降低产品价格，没有重新计算包装和运输。结果后面确认装柜的时候发现，3000件需要增加托盘，整体体积比预计高很多。之前报的 CIF 价格根本覆盖不了运费，最后只能重新调整。所以报价工具最大的价值不是替你做销售判断，而是帮助你减少计算错误。把这些零散成本放到同一个框架里面，你会更容易发现订单到底有没有利润。说完报价，再来看物流测算。很多外贸新人容易忽略一个问题，就是客户问价格的时候，不只是关注产品价格，还会关注运输方案、包装尺寸、重量、体积、运输方式，这些都会影响最终成交。这里最常见的坑就是体积重，特别是做快递和空运的时候，有些产品实际重量不高，但是包装体积很大。物流公司通常会按照实际重量和体积重量里面更高的那个收费。如果报价的时候只按照产品重量计算，最后出货时发现运费增加，就会非常被动。海运也是一样 ，CBM 换算、装柜数量计算、托盘装载计算，这些工具可以帮助你在前期快速判断。比如一个产品一箱多少数量，一箱长宽高是多少，大概能装多少柜，20尺柜还是40尺柜更合适。当然，这些工具适合前期测算。正式报价的时候，还是需要和货代确认最新运价、航线、附加费，因为实际装柜过程中，纸箱尺寸、托盘高度、柜门空间都会影响最终结果。订单确认以后，就进入执行阶段。这个时候，很多事情看起来很简单，但是非常容易出错，比如 PI 制作、商业发票、付款条件、交期计算、收款金额核对。很多新人会忽略一点，客户支付$10,000，不代表你最终一定收到$10,000。银行手续费、中间行费用、收款平台费用都可能影响到账金额。尤其是利润比较薄的小订单，几十美元甚至上百美元的费用差异都可能影响利润。所以提前计算收款成本非常有必要。付款条件和交期计算工具也适合实际业务使用，比如30%定金、70%尾款，什么时候开始采购，什么时候生产，什么时候安排出货，这些节点最好提前规划。直接在日历上随便加30天，往往不够准确，因为还要考虑周末、节假日以及实际生产周期。PI 和商业发票生成工具对于个人外贸、小团队卖家也比较实用。还没有使用 ERP 系统的时候，很多单据都是靠 Word 模板修改。这种方式最大的问题就是容易出错。填写买卖双方信息、产品明细、贸易术语、付款方式以后，可以快速生成基础单据。不过这里提醒一下，工具生成以后一定要人工检查，公司名称、银行账号、金额、付款条件，这些核心信息不能有任何错误。其实这30个工具不需要你每天全部打开使用，
更合理的方法是按照你的订单流程去调用。客户刚询盘的时候，先查时差和节日，把邮件回复做好。客户开始询价，就用利润计算、汇率换算、贸易术语报价工具。聊到运输，就用体积重、CBM 装柜工具。订单确认以后，再处理 PI、交期和收款核算。整个流程其实就是客户询盘、规范回复邮件、成本利润核算、多贸易术语报价、物流测算、确认付款条件、制作 PI 单证、跟进订单，最后完成收款。七股跨境工具站目前已经把这些常用功能整合在一起，也支持搜索工具、收藏常用工具、查看最近使用记录。部分数据会保存在浏览器本地，也支持备份导入，方便日常整理。当然，这里也要说明一下，这些工具适合业务过程中的快速计算和辅助判断。汇率、物流价格、平台费率、节假日安排都会变化。真正交易的时候，还是要以银行、物流商、收款平台和官方信息为准。工具不能帮你开发客户，也不能替你判断一个订单到底该不该接。但是它可以帮你解决外贸里面大量重复、机械、容易出错的小事情。对于外贸人来说，真正应该花时间研究的是客户需求、产品竞争力和成交策略。至于那些每天重复计算、查询、整理的工作，如果可以交给工具完成，就没有必要一直靠人工硬扛。好了，今天视频的全部内容就分享到这里。今天视频里面提到的一些资料以及相关参考内容，它们的链接都会放在视频的下方。如果你觉得这期内容对你有帮助，欢迎点赞、订阅和分享。我是淘七股，专注分享跨境电商和外贸实战经验。我们下一期视频再见。